用咗而乘坐私人飛機嚟到上海，佢嘅行程咧係排得密密麻麻嘅，又要行紅地毯，又要為佢嘅新戲做宣傳，而且仲要慶祝埋生日添啊！呢日佢同胡歌咧為佢哋嘅新戲做宣傳，而大會咧亦送上一個生日蛋糕俾 Joey。不過咧，當胡歌送上一個 birthday kiss 俾 Joey 嘅時候，佢就表現得有啲尷尬噃。查實 Joey 今次係第一次以演員身份去上海出席活動，所以呢日佢同胡歌喺電影節上都話覺得好有新鮮感啊！相信 Joey 唔單止有新鮮感，仲有曬驚喜添噃。只關6月16號生日嘅佢，呢日就獲得大會送上蛋糕，咁都唔止啊 ！Joey 仲成功向靚仔拍檔胡歌索吻添啊！剛才是不是很尷尬嘛？因為祖兒很主動要你親他。不是，我其實一直很想。亲他，但是我就还没有找到那个，对对，然后他已经对，然后他就已经提醒我了，我应该再快一点。我可以的啦，因为呢，通常太漂亮的女生那么主动，大家一下子接受不了，对吗？我明白的。对啊，而且在对啊，而且在戏里面我看不见的嘛。对啊，所以他一直要给我指明方向。其实石面珠灯都是小儿科啫。胡歌同 Joey 在戏中会展开一段爱情故事，当中当然就不少得亲密的互动和嘴嘴的气氛啦。那在戏里面有一点点的亲密的镜头吗？那感觉怎样呢？会尴尬吗？不尴尬，因为我看不见嘛。对、啊，而且他还很努力的去学了几堂，去是真正的很专业的那个按摩。对，所以他是非常专业的。感觉舒服吗？感觉蛮舒服，虽然说，他也没有用到最好的那个力，但是我觉得可能是帅哥帮我按摩吧，那种感觉已经是不可言喻了。对，那你 kiss 很舒服吗？对，还可以，蛮软的。Joey 同胡歌今次合作完之后，都话好欣赏对方嘅性格。睇见 Joey 翘住胡歌只手嚟做访问，就知佢哋两个有几 friend 啦。而 Joey 仲可以肆无忌惮咁睇胡歌手机里边嘅私隐添啊！我喜欢看你的电话。他常常要看你的电话。他看所有人的电话。他很喜欢看男生的电话，然后我们就很紧张。跟谁？他八卦什么？他超八卦的，他要看每个男生是怎么样跟女生聊天啊。对啊，那你不会要他停啊？不会啊，他也不会要我停，因为他知道我不会把他的秘密告诉人家。有什么秘密啊？其实是这样的，我呢装作很大方，然后看一看啦、啊，然后我身体转过去，但是我眼睛一直盯着那个电话，万一他翻到了什么不能看的，我肯定这个不行。